鸿海董事长郭台铭是南投县的竞选，投入国民党总统初选了后，今仔日带着太太詹心莹做伙登来南投参访，除了到县立棒球场、甲中兴国中的球馆有热烈的活动，所来前往南投县议会、甲各产业的团体进行座谈，听出业者心声。这嘛是郭台铭宣布参选了后，翁仔某两人第一次做伙走选举行程。鸿海董事长郭台铭带着太太詹心莹登来南投参访，第一站特别到县立棒球场，当初嘛是伊所关心兴建的球场，一路车受到中兴国中球员的热烈欢迎，并且在球场顶头拍体验。投出，投出，哇！这场球员的热情，再个是用心准备的欢迎仪式，让郭台铭阿公婆看了真感动。在甲球员座谈的时阵，詹心莹更是忍不掉流目屎。谢谢你们的资金，让我在球队可以发展。我家有四个小孩，我排名第九。我也是家中最热爱棒球、喜爱棒球的学生。谢谢你们当初那么好的资金。看着你们在这边有好一点的环境，其实也觉得替你们感到开心。那我只是想跟大家说，接下来学姐还是会继续的支持你们。在答应之后，会继续来支持球队。安尼欢乐的气氛之下，郭台铭阿婆也是来个南投县议会，甲地方企业座谈，业者嘛提出了真侪项建议，包括将首都设在中央新村，解决掉所有重心拢集中伫北部的问题，并且会使重视着欠工、甲观光发展，再个空气污染、遮等等的问题。都在规划每个地方的产业链啊，这个经济区块链应该怎么样来规划？南投有非常好的人文，有非常好的这个环境，有非常好的气候，所以我想在这边，我认为做软体工业，做创新的研发。日前日甲南大官参访，嘛是郭台铭宣布意愿要代表国民党选总统了后，太太詹心莹第一遍公开陪走行程。表示讲被伊的用心感动，因此尊重伊的决定。我身为一个母亲，身为一个太太，我觉得这是一条非常艰辛的路。那但是因为这一段时间，我看到他每天不眠不休，然后非常真的非常的坚定的要做这件事情，而且我觉得他非常的用心。懂啊，如果能够当选总统的话，对整个台湾有需要，23个县市有需要建设的，都应该全力来帮忙哈，不能够只有南投县哈，啊，南投县呢，是自己的哈，因为是咱南投的竞赛哈，啊，多少是偏爱一点是应该的了。说了来，郭台铭嘛将拜访第三支南疆加表舞，继续南投县参访行程。记者林雨欣采访报道。